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新家。今天要来开箱我的冰箱，是三星 Bespoke 系列的设计品味冰箱冷藏冷冻柜，它是可以变成一个冷冻柜，或者是设定成一个冷藏柜，所以我买了两个，一边设定冷藏，一边设定冷冻，把它合并成一个双门冰箱。那当初为什么要这样子用？因为原本建商设计冰箱是放在厨房，可是因为我想要放洗碗机，空间又不够放洗碗机。如果要放洗碗机的话，就是要放很小台的那种，或者是要改橱柜，就决定把原来放冰箱的地方改成放洗碗机，然后把冰箱移出来放。所以如果放在客厅的话，就想说不要跟装潢的风格差太多，或者是太突兀。那时候就做了很多功课，然后找很多款冰箱，去市面上看了很多种冰箱，就只有这一款冰箱它是薄门片的。薄门片也就是说，你打开门片的时候，它的旁边的旋转空间不会跟旁边的柜子有冲撞，所以正常的冰箱其实是要出这个柜子去摆放。如果是那种像有些人就会说，那你就装全侃式冰箱，把它全部放进去，连柜子也用系统柜的门板。可是我那时候查，或许有出这种的冰箱，可是它价钱很高，容量其实也只有它的一半而已。我那时候查大概价钱要17万，后来还是决定用了这一款。它打开门的时候就是不会碰到旁边的柜子。遇到一些选择上的问题，就是上网爬文，其实都没有人这样子使用过它，我就很担心说会不会其实花那么多时间，都已经订好洗碗机，然后花那么多时间做这件事情，结果出来的样子还是跟自己想象中很大的落差，不是旁边的缝太多，就是冰箱一定要凸出来，所以就很担心。然后几乎只要一有空，就会拿着一些板子去现场看食品，测量说我最小可以留多小的缝，我门片可以开到多大，不会去撞到柜子。后来就跟设计师讨论后，就决定这一款，所以这期间也很感谢设计师，就配合我的强迫症。结果成品出来的时候确实很满意，因为它真的就是跟旁边的柜子是整个切齐，就在一个平面上面的。虽然目前还没有住进来开始使用，所以不确定它的功能是不是我要的。可是就以我过去使用经历，我其实是很需要冷冻，因为不太会煮饭，所以几乎都是用像冷冻食品这种水饺啊、冷冻花椰菜啊，直接加热就可以吃的那种。所以以前的冰箱是正常的单门，一下子冷冻柜就爆掉了。所以我这一款直接一个冷冻柜，我相信可以让我冰满满的冷冻食品，就可以不用一直去补货了。知道有多懒？成品其实就是很满意啦，也希望可以分享有想要这样子做的朋友，它真的是可以留很小的缝。那时候有看到一款Panasonic 的，可是它只有在大陆有，它薄门片，它真的就是可以完全切齐旁边的系统柜，可是因为它就走大陆才有进，所以就要淘宝买，可是又怕买了之后故障后续的维修，台湾这边没办法处理，所以我最后还是选了这一台。我看网络上很多人选这一款，其实是家里已经有一个冰箱了，家里也够大，才有一个空间再摆一个冷冻柜，没有人这样子用过，所以我不知道有没有人拿，但是我至少没有看到有人分享，所以我就希望可以分享给也想要这样子用的朋友，给大家一个参考。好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喜欢的话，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